约拿书第2章，约拿的祈祷。约拿伫鱼的腹肚内对上主伊的上帝祈祷，讲：我伫危急的时求救上主，伊有应我。我对阴间上深的所在哀叫，你有听到？你甲我迄落深海到海底，大水围我，你的波浪，你的大影看我。我想，你对你的面前甲我赶走，我要安怎才会当搁看到你的圣殿？我予水结甲要无命，深渊围困我，海草填着我的头壳。我沉落去到山的根基，地的门串永远甲我缠着。毋过上主，我的上帝，你有救我的性命脱离死亡。我的性命强要无去的时，我想起上主，我的祈祷进入你的圣殿，到伫你的面前。所有轻佻无路用的偶像的人，气煞因对你的忠诚。总是我要用感恩的声做者献予你，写我下的愿。拯救是对上主来，上主就命令迄尾鱼，甲约拿吐伫陆地。